Hello， 大家好，我是 Jeffrey。 那么很久没有跟大家见面聊天了。那么在前一段时间，就是我们花了很长的时间去筹备和拍摄了一部长篇电影。那么这部电影的话是民国的动作题材，主要是动作剧情的这么一个类型。那么在这部影片的那个制作过程中呢，就是我们也经历了很多的东西，然后呢也解决了很多的问题。那么很多小伙伴就经常在我们的社群里面就会说，希望能够去加入到一个剧组，或者是能够去了解一个剧组啊，它真实在拍摄一部电影的时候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就非常好奇。那么呢，我也非常的愿意啊和大家去分享啊这一次拍摄的经历。那么这个拍摄的时间呢，包括筹备的话，整体时间比较长。那么我相信这个分享啊也不是一次就能给大家去说完的。我也想以这个 vlog 的一种形式，然后呢把片场的一些花絮，片场中各种各样的一些问题，和我在这个解决问题的过程中的一些想法或者一些启发呀，通过这个 vlog 的形式呢来给大家去分享，我觉得也是一件非常有意思的事情。那后面的话我们可能会分很多期啊，就不一定一次能说完，到时候会看这个剧组的情况来去一部分一部分的去讨论每一天。比如说这一天我们能有哪一些启发，或这一天我们解决了什么问题，这一天我们想主要给大家去讨论一下哪些方面，来给大家把整个这个剧组的生活和剧组的工作来给大家做一个比较全面的分享。而这个分享的话，可能更多的也就是比较基于实际的一些经验和一些在片场的一些具体的工作。当然工作可能很多，我们也没法去一一的给大家说，包括有摄影啊、美术啊、人物造型啊等等。那我重点还是给大家去分享导演方面的一些工作，当然涉及到其他的方面，比如说摄影啊，或者是其他的我们动作啊，我们也可能会给大家去做一些简单的交流。那么这是我们的一个大体的规划。首先我们可能会给大家去分享这个筹备阶段大概是怎么样去筹备，因为其实说实话，就一个影片的质量到底好不好，最后拼的根本不是拍摄，而是拼的你的筹备的功底，就你筹备的美术做得怎么样，对吧？你筹备的时候你的镜头调度思考的怎么样，你的这个各个部门的提前的这种预演准备的怎么样等等，其实直接决定了这个影片的这个层次和水平。所以筹备阶段啊，我们可以给大家去做一些分享，然后呢就开始去做这个拍摄了。当然拍摄的话其实中间啊有各种各样的问题，比如说怎么让我们影片生产的效率高，因为说实话就是像我们这种这个电影呢，其实主要是以网络发行为主的电影呢，就是它虽然是一个标准的电影，但是它的整体的制作的时间、拍摄的这个时长，包括这个预算都会比院线电影啊会低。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就会很多棘手的问题，因为我们的要求是一样的，也是要有一个半小时的片场，对吧？或一个多小时的片场，那也是要有这些戏量，也是要有这些角色，所以其实你的工作量减少的没有那么的多。那么如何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去拍摄出来，那这个过程中啊，其实有很多很多繁杂和麻烦的问题，非常具有挑战性，包括怎么去确定拍摄的场地，怎么去确定我们的拍摄方案，然后在拍摄的时候我们如何去调度，对吧？等等，我觉得这都是在后面我们要给大家去分享的。在我们这个影片拍摄的过程中呢，其实就正如我刚才所说啊，因为我们的拍摄的时间就定死了，就是你想，如果一部标准的一个电影，它可能能拍摄3个月，那么它每个场地的时间就会比较的长。像我们虽然拍摄时间很短，但是我们还是有一个电影中所需要的那么多的场地，所以这就导致了我们每个场地的时间可能都没那么长。而我们在拍摄这段时间呢，正好又遇到了各种各样的一些极端的天气，比如说台风天气，因为我们是在那个横店拍摄，浙江一带大家都知道这个台风来袭也是非常夸张，然后我们就会做很多的准备，因为我不能说这个没拍完，我后面还有更多的时间去拍，我们整个时间就已经定死了。而我们剧组呢，就当时有一个场地啊，就是
后面呢别的剧组就要用了，如果我们这个时候没拍完，那我们后面可能就没有时间去补。而正好拍摄的这段时间呢有台风天气，所以遇到很多很多这样的一些困难和麻烦，那我们是如何解决呢？我觉得这些很多小的 tips， 到时候的解决方案我觉得都是能够给大家去分享，我觉得也是很重要的一个方面。因为其实我相信很多小伙伴平时也会拍片，但是真正的去拍那种比如说特别大片的这种制作，或者好莱坞级别的那种制作的这种机会啊，其实还是偏少。大部分的情况我们还是会拍一些中低成本的影片，甚至很多可能是学生作业啊这样的一些这种层面的一些影片。那这种影片的话，其实你会发现非常非常需要的是一种灵活处理问题的方法。那我觉得我们如果给大家去分享一些这种处理问题的方法，我觉得可能对大家说呢也会有一些启发吧。而且我们在这个拍摄过程中的演员啊也会有自己的时间，比如说每个演员他们的每天工作时间是多长，其实这都是影响我们的这个整个拍摄统筹规划的这么一些因素。所以呢，你想把这个影片啊完整的去完成，你要把中间所有的这些需求，所有的这些因素，或者说所有的这些变化都考虑在内，其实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具有挑战性的工作。那么在后面的这些节目中啊，我们就会一点一点的给大家去讨论，比如说我们中间遇到了什么事情，中间如何处理的某一些东西，包括在创作过程中我们怎么去优化我们的创作流程，怎么去提高我们的工作效率等等，我觉得这都是有必要跟大家去分享的。我相信各位小伙伴可能以前也看过非常多一些大导演他们的一些电影的幕后的一些纪录片，也能够从中获得很多启发。但是我要说的是，可能他们遇到的情况和咱们未来呀，就是遇到的情况可能还不太一样。因为做一些大的制作的项目，他们可能有一些小的问题，他们不一定能遇得到。因为对于他们而言，可能很多时候预算、时间都是非常充分的，所以呢，在这个层面上，他很多问题是遇不到，他们可能会遇到别的层面的问题。但是呢，像大部分比如说中小预算或者是独立电影等等这样的一些影片，那么你就不可避免的会遇到时间和预算方面所带来的一些问题。那这些问题我相信可能对大家来说也更有这种实际操作的价值，包括在后面后期制作方面有一些可以和大家分享的呢，我们也会到时候放在节目中来给大家去交流，给大家去分享。好的，那么我们今天呢主要在这个地方啊就是做一个预告，一来就是给大家去汇报一下这个前段时间我们的一些工作的情况，那么同时呢也给大家去预报一下，就是我们在后面的这一系列的节目中将会给大家去展开哪一些板块，解决哪一些问题，给大家去分享片场的实际的生活和创作。那么这个是我们今天呢主要的一个目的。那么我们在下一次节目的时候呢，我们就开始真正的给大家去探讨片场的一些具体的情况了。好的，那我们在下一次节目的时候呢具体跟大家去聊。好的，那我们今天就到这个地方了，欢迎大家一键三连，也欢迎大家把这个频道推荐给你周围的小伙伴，尤其是觉得想去了解这个具体的这个拍摄实际情况呀，一些具体的导演经验啊，一些具体的创作方法和实操的这些领域的小伙伴，那么欢迎大家去关注和转发。好的，那我们今天到这里，那我们下次再见，谢谢大家，拜拜。